傅，我想请问我自己掉胎的孩子走了吗？几年属什么？我是80年属猴的，我老是这个鼻子咳嗽，一直不能好好念经，气短。没了，你的孩子已经念掉了，2个都念掉了吗？上次师傅是说2个。念掉了，都没了，现在都已经念完了是吧？现在不在身上，没看见，妈。这样师傅，请问我本身有灵性在身上吗？没有，闪灵在喉咙里，你的喉咙痰很多，咳嗽不舒服，明白了吗？对，时常都影响到念经，好了，都4个月都在咳嗽的。好好念吧，好吧。那请问每一天往生咒至少要念多少？我是现在念49片。可以，往生咒49遍可以的，是可以吗？可以，每一天49片，这样好像没时间了，许愿1万片，可以的吗？可以，